2016年3月9日，一场人机大战改写围棋历史。第一回合，李世石输了。李世石执黑180手投子认输。人机大战，李世石以1-4惜败。而他是这场人机大战的解说员，更是中国围棋史上唯一正式获得棋圣殊荣的人——聂卫平。我们都叫他阿尔法狗，这狗太厉害了。结果没几下，李世石就崩溃了。人真的是吃这个亏。机器战胜人类，带给他始料未及的震撼，产生了一种非常恐惧的感觉。未来围棋的发展会不会是由机器来迈出的？人类玩围棋还有什么意义呢？身经百战，曾开创连胜11局的围棋神话。我输了的话，中国就输了。博弈的人生给他带来哪些不一样的人生体验？呼唤着我去杀他，杀他！中国队现在要是学围棋的话，能进世界杯吗？怎么看待棋如人生这4个字？围棋界常说一种话叫平常心，永远都把这些输和赢都当成一种常态。本期演讲者聂卫平。品味中国敬酒，感悟中国智慧，欢迎收看由健康饮酒倡导者中国敬酒独家冠名播出的中国首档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我是主持人撒贝宁。最近引发大家关注的科技热点非常多，你们谁关注了那场人机大战？你看这个关注人都很多，会下围棋的请举手。你们可能是人类最后一批棋手了。和阿尔法围棋下，结果人怎么着？输了，输了，很有可能以后计算机统治世界了。他们现在自己，一个孩子用他无法辩驳的理由跟我讲：“那把电脑拆了不就完了吗？”是，你还可以拔插头。我给大家请来了一位真正的高手。给大家讲解一下他心目中对围棋也好，对未来的世界也好，甚至包括我们的人生。你们是来砸场子的吗？我马上就要说了，这样好不好？我们配合一下，我来说，我们的这位嘉宾就是，然后你们一起大声喊他的名字，好不好？来，今天我们请来的这位开讲嘉宾就是。掌声有请棋圣聂卫平先生。聂老师您好。啊，你好。谢谢各位，请坐。今天现场来这么多年轻人，结果我一问，我说有谁会围棋的？只有那一片。平均年龄不超过10岁的年轻人哦，他们会围棋，剩下这些年轻人都不会围棋。为什么叫围棋知道吗？围起来。因为这里女孩比较多，可能男孩喜欢下，女孩都不太喜欢。这边男生多。对，这边男生。男生有没有一个哪怕说下的不好，但我确实玩过，从小我知道围棋怎么个下。啊，你看那还有举手的，是有会还是有啊？对对。来，你上来下一下来。因为聂老师前几天也是身体不太好，刚刚出院就来到我们节目，所以首先是向聂老表示我们的感谢。我们搬张椅子上来，我们给您准备了椅子。谢谢。对，您踏踏实实坐着坐。好好。您前一段时间也关注了那场人机大战吗？受到了非常震撼的教育。但据说开战之前曾经有媒体问您对这个人机大战，那我很坚定的表态是我认为都是忽悠的事。忽悠，这是忽悠，这个炒作，谷歌就是个炒作。但后来真正后来给我非常震撼的，他不但厉害，而且特别的厉害。他应该叫阿尔法围棋，阿尔法狗。对，我们都叫他阿尔法狗。对，这狗太厉害了。现在我们还能叫它狗，等哪天我们成了它的宠物以后就麻烦了。它的水平显然在我们
这个人类的职业棋手的最高水平之上。那人类玩围棋还有什么意义呢？因为它是一个没有表情的一个机器在那儿，所以它表达不出什么了。我们继续探索围棋的这个深奥的东西不会停止，而且跟他比赛之后，经过他的启发，会进步得更快一点。聂胜，您想给他做个表情包是非常容易的事情，只需要一个小屏幕，根据他当时下棋的感受，他自己主动来调取表情包，很简单的事，所以马上就会有表情的阿尔法狗来和人类对弈了。那和人类对弈，他的胜率会降低。为什么呢？就他认为他形势好的时候，假如他能做出表情来，一定是笑容，会被我们猜透。因为这几盘棋，那个李世石很多的时候，他认为他形势不错，而那个阿尔法狗呢，他认为他的形势一直都很好，所以李世石在很多时候就错失了争胜的机会。明白了，你看聂胜的分析就是不一样，他不是从棋谱上分析，他是从心理战的角度。其实我们输是输在表情上。机器和人比赛，人就是真的是吃这个亏，毫无表情的，没有任何的信息传达给你，很恐怖的事情。这个人是很难斗过他。所以人和人之间的这种对弈啊，下棋的过程中，其实不光是棋艺的比较，也是两个人心理状态的较量。但是当你和一个机器去对抗的时候，在这一点上，首先我们从心理上就输了一截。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用掌声有请聂卫平先生为我们开讲吧。我们就从这儿先开始，就是刚才主持人说的第一比赛，韩国的一个著名的棋手叫李世石，也是世界中的顶尖棋手之一，和他阿尔法狗的比赛。当时一听说之后，我们一开始都觉得没有这个什么实际意义，电脑和人比赛，电脑是一点机会都没有，一盘也赢不着。因为头一届世界电脑围棋比赛是1988年在北京的那个友谊宾馆比赛，我去看那个比赛，结果两台电脑在那比赛的时候，其中比如说白棋形势大优，就是黑棋就应该认输了，但黑棋那个电脑呢，它忽然之间在白棋的虎口里放了一个，会下围棋可能知道，你在虎口里放一个，我就把你提起来，你一般的来说都大亏。白棋的那个电脑呢，可能它的装置里头没有应付人家往虎口里放的这个应法，忽然间他就想起来了，他的自个儿电脑想起来，这想起来是什么意思呢？认输了。特别是大概是去年吧，我们那个有一个年轻棋手叫连笑，和电脑比赛出来世界冠军，连笑跟他下让四个，连笑赢了，让他五个，连笑还赢了。我一直有一个错误的理论，这是什么呢？围棋呢，变化已经不用说了，这是无法用数字表达的，不可能穷尽计算的。但这不是围棋最复杂的，这每一种变化里头，你要判断它的好坏，就更可怕的这个判断，我认为电脑不具备这种水平。结果人家那个阿尔法狗做得非常优秀，以至于他下头一盘的时候，阿尔法狗下的第五招，在围棋的定式书上是没有的，他这招棋就显得非常的稳妥，非常的好。我们职业顶尖高手如果想下在那儿，恐怕还得考虑很长时间。就从这一招一开始，我立刻就对这个电脑产生了一种非常恐惧的感觉。结果没几下李世石就崩溃了，他输入的以前的一些数据里没有人往那儿走，他竟然会自己创新。我后来马上就修正态度，因为头一盘进程大家都知道，这个阿尔法赢了，第二盘又赢了，第三盘又赢，一盘比一盘赢得脆。那个李世石都是被人家像那个拳击是，有的是只一拳就打在地上起不来就死了，有的时候是打得也昏天黑地的，点数也输了很多，就是没什么机会。我才想是不是人赢一盘，是能赢一盘就很了不起。果然李世石靠着这个就纯粹是
那天机器可能就是谁把电源可能给拔了，有一阵那个电脑发狂了，胡下那个水平啊，那个是没法看的，那个之差，用我们最简单的术语就是臭，啊，非常非常的臭。赢了这一盘，确实呢，颠覆了我们这个很多的这个对那个原来对电脑的看法，而且颠覆了好多我们对围棋的认知，因为它第一盘、第二盘、第五盘都下出了一个就是人类的职业高手不可能下的棋。将来如果有一天那个阿尔法狗能做成单机，我们国家围棋队弄来一台，我们的不时的能向这个电脑请教的话，那对我们的提高可能会很快。因为前天啊，那个谷歌的 CEO 啊专门到北京来找我聊这个阿尔法狗的事儿，想听我对阿尔法狗的一些评价，用我们中国最时髦的一句话叫不卑不亢和他欢谈了一阵儿，不太可能，我觉得可能是得要花巨金去买，而这种巨金是我们中国围棋恐怕无法承受的。但是可以肯定的，这个就是阿尔法狗水平远远在中国世界所有的职业棋手之上，所以我觉得这个人类要用人工智能，至少要严格管理，得绝对能控制它，因为它的能量太大了。职业棋手一辈子下的棋比赛，我估计也就几千盘，一辈子，他一天就下几百万盘，就是他的水平就达到你不能想象。希望我们这个年轻人里头能制造出最好的那个机器，电脑，但是也能还能控制住它，控制不了那就全乱了那个。那就谢谢，看来听懂了。下面我想跟大家聊一聊，因为大家都是年轻人，想跟你们交流一下在人生中的体会，就是衷心希望你们能进步。头一届中日围棋擂台赛第一盘棋呢是跟小林光一，应该是在1985年的8月27号。当时的形势是这样啊，在这个中日围棋擂台赛之前，中日有个对抗赛，对抗赛里呢中国赢得很多。为什么赢得很多呢？是因为日本他没派出他最强的水平，他要派出有业余棋手、女棋手，还派出一些老弱病残棋手，所以每一次几乎都输给中国。只有在1983年，他要派出全体的都是8个职业高手，他们赢了，但是赢得也很接近，比分很接近。日本围棋在那个时候在世界上已经是独领风骚，已经大概得有几百年了。日本那些爱好者觉得受不了，到底中国为什么在那个比赛老赢，要让日本棋院组织一个比赛来见证一下究竟中国和日本谁厉害。日本和中国也是高度关注，双方都在赛前进行过预测，两边都是近80%的认为日本会赢，认为中国能赢得很少，那都是以骨灰级的爱好者，或者都可能我们的亲友团吧。比赛开始之后呢，一开始我们有一个叫江柱九的一个棋手连赢了5盘，我们一阵狂喜啊，因为我们赛前的目标就是我们能把小林光一给请出来，我们就算取得胜利了。因为那时候我们觉得实力比日本差，我自个儿包括我们整个围棋协会、国家体委，包括关心我们围棋的很多老同志都认为我们会输，但是希望能输得体面一点，交点学费，以后争取能有机会赢日本，这是当时的心态。结果江柱九一连赢5盘之后，直接就打到小林光一那儿。这个时候小林光一呢做出了典型的小林光一式的回答，他一下把江柱九迅即就给赶下去了，然后又连赢了5盘，他等于小林光一个人连赢6盘，直接就到我这儿了。我呢是当时的中国队的主将，我输了的话中国就输了，
就是这种情况下，我每一次比赛，就是先不说这个那个技术内容，但是所肩上所扛的这个压力是，现在一个常用术语叫亚历山大是吧？压力确实山大。我这个，因为我一输，中国队就输了，而且全国人民的关注，报上天天都在登。一个人能有几次代表着国家出战？我为了这个这盘棋的准备也是超长，在一两个月以前，天天想，日日想，就是连做梦都想。真有发生过，就是突然醒了之后，马上到棋桌面前再摆，就是这个也是快想这棋想疯了。我们围棋比赛都是穿的西装，男的穿西装，女的可能穿女的该穿的衣服。我为了就是增加自个儿的力量啊，专门到乒乓球队借了一件写着有中国两个字的运动衣，然后就把这衣服带到日本。我跟小林光一比赛的时候就穿着这个印有中国的衣服，在日本记者很震惊啊，因为穿的人极少，不是极少，没有，那以前那我是头一个，而且印着中国，也可能这是起了对小林光一的震慑作用。然后那盘棋经过我就此处就免去600字700字是就没了，反正我赢他了。就是我想跟大家说啊，干什么事儿呢都要有一个平常的心。正是因为如此，我在这一个中日围棋擂台赛中，也就是刚才我说全国人民每一次都非常关心的时候，我是连赢了11盘。最后讲一个我的教训，就是我在中日围棋擂台赛中的12盘，我的对手是一个水平远远不如我的人，那个人叫羽根泰正。我那盘棋跟他也是优势很大，就是如果我也像以前11盘那样的平常心，轻松的就赢下来了。因为他正好一块棋进入我的火力范围，相当于射击似的，可以射杀他。我当时不射杀他的话，我就停下来，这步棋我不走，他也输了。可是就是一个声音就老在呼唤着我去杀他，杀他。我就出重手去杀他。结果一个恍惚计算失误了，结果不但没杀着他，自个儿反而被杀，这一下损失大了，就一下产生了很大的逆转，就这回翻不了盘了。就这盘棋输在什么呢？就输在一个不是平常心的心态。那届如果我赢，就可能不是连赢11、12盘，就连赢14、15盘、16、17盘的那种，非常可惜。所以希望大家跟我共勉一下，能成大才的人一定是非常冷静的，遇到挫折的时候泰然的就过去了。清风拂山岗啊，无论做什么工作，上学也好，干什么也好，也有个平常心，对付好自己所做的任何事情。谢谢啊，谢谢聂老师。您坐。品味中国劲酒，感悟中国智慧。您正在收看的是由健康饮酒倡导者中国劲酒独家冠名播出的中国首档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再次掌声感谢聂瑞平先生给我们带来的精彩开讲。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请坐。有一些观众，我要隆重向您介绍，一定要托我告诉您，他们都是您的粉丝。谢谢。您是他们心中的偶像。他们原话说的是当年的偶像。估计就是您说的这个中日围棋擂台赛。真的，那个时候中国掀起了一股围棋热，就热到什么程度，就几乎所有的学校少年宫，就只要是孩子们去的地方都会有围棋培训班。在您这个演讲的过程中，有很多观众用这个小纸条写了好多问题。聂老您好，您认为男女生学围棋有差异吗？围棋学习年龄大小有差异吗？文科生理科生学围棋有差异？你是来看病的吗？
这个男女生之间有差异吗？有点差异，就是到最高水平有点差异，在他提问的就他那个层次没差异。他没说他什么层次啊？我知道他什么层次。您估摸着也就是一业余爱好者。他提这个问题，我就知道他的水平层次不是特别的高。一般到了几段以后，您觉得男性和女性会有一些差异，而这个差异您觉得是为什么造成的？对，差异非常微小。就现在你看，顶尖的职业女棋手和顶尖的男职业棋手是有差距的，他们中间差距多大就是多大差距。为什么这个我也不好说，我对女同志应该也是极端尊重。哎呀，这不是董荣慧吗？今天我是来爆料的，因为我经常代表这个中国国家围棋队参加各种世界比赛嘛，然后每次比赛的时候聂老都会给我们助威，但如果就是比赛结束了以后，然后聂老在给我们复盘的时候，这个时候对待男棋手的态度和女棋手就有差别了。什么差别？一般男棋手在下的臭的时候，聂老就会说你这下的不是围棋，你下的是斗兽棋，你不是职业棋手，你这个只有业余九级的水平。然后但是有一次我参加世界比赛的时候，我那一盘发挥的非常糟糕，可能脸色也不是太好，然后聂老师对我下的不好的地方，聂老师就哈哈哈哈，你这个棋是不是下的有点什么问题、啊、男女有别。我现在明白刚才我问的问题，围棋男生跟女生有什么差别，聂老师说有差别。就是聂老对女棋手还是比较客气，就哪怕是犯了错误，但是事后在点评这个错误的时候也会比较温和。小宋啊，你看看这步棋是不是有点什么问题啊，是吧？是这样的。但一般如果是男棋手，就是你这下的什么玩意儿，斗兽棋吗？我学得像吗？模仿的。我觉得聂老的语气比你更有霸气。我没有想要传神，这个是不可能的，但这是事实吗，聂老？应该是。那为什么对女棋手您就这么客气呢？女的，你一个说话太重，一下哭了怎么办？那、这个，你看我今年1月份时候，在江苏的如皋看见那个柯洁和李世石在争孟百合的世界冠军比赛，其中有一盘棋，柯洁连下两步特别差的棋。我一下就不是愤怒，是震怒，特别在连下两步挨着的，刚下一步臭气，然后紧跟下一步更臭气，圣上息怒。我就直接离座走了，就不看了，就两招下已经输了。但没想到后来李世石呢出了毛病了，下了两步比他更臭的，在最后出毛病，最后又赢了。我后来跟柯洁说，你都下的什么玩意儿啊，说聂老师愤怒的就离开了，你这棋我本来想给你加油了，现在不能加油就走了。就是我对男棋手可能要确实像小宋说的，这当然小宋那么温柔小姑娘，我一顿狂说她，说的她马上就掉眼泪哭了，我也于心不忍。就女孩子面子薄啊，还是得给。不是面子薄，我看不是我这样，应该我想在座的那个各级领导对咱女同志说的时候，都应该采更稍微温柔一点的方式。就是说重一点，其实也没关系。你看就是这样的，你看，你对她好，她反而不领情。不，她不。她说了，她说希望您批评的更重一点。我确实平时在跟那个晚辈讲棋时候话都蛮重的。这个，您觉得围棋与人生有哪些相似之处？怎么看待"棋如人生"这四个字？这个我理解的就完全不到位了。但我可以跟你说，这句话一点错都没有。人生碰到难题，用围棋来解决，我就可以当你老师，都可以给你解答。但是，如何能让人做得更好？让我来说，就是好像自个儿围棋下的还可以了，可是我感觉我人生也幼稚的厉害啊，不是那种人生中的高手啊，我对自个儿的指导就很差，否则我也得不了这个癌症啊，得癌症肯定很郁闷，那因为可能有好多事郁闷了才得了癌症。但看您的这个心态，您应该是个非常开朗的人，所以我好得快，现在癌细胞没了。对，忘了告诉您，
很多观众写的小纸条问题里都有“祝您早日康复”。不用，已经复了。您的愿望已经达到了。您作为一个棋圣级的人物了，想不想和这样的一个软件啊进行一个挑战？我已经跟古力和常浩我的徒弟啊商量过了，如果有机会下的话，我负责下前半盘，他们两个替我下完后半盘，我们是有一定胜机的，但是机会并不是很大。现在我得向他致敬，他在不停地进步，他每一天他自个儿跟自个儿下几百万盘棋，我们这一辈子才能下几千盘棋。今天的阿尔法狗肯定比就前几天的就要厉害了。就是他赢了之后，韩国棋院颁给他了一个专业九段的证书，同时呢，他作为一个软件进入了世界棋手的排名当中，而且是在排名到第二了。就感觉像我们说，比如说今天节目的主持人有机器人甲、机器人乙和撒贝宁老师，我觉得就是这种感觉，你不觉得是很讽刺吗？这个我也不是很明白，恐怕你得问韩国棋院了。这是韩国棋院做出的决定，我相信中国棋院不会给他这个九段。不会。就是像你刚刚说过的，他现在已经开始自己会走出一些比较新的招式来了。未来围棋的发展的最新的一步，会不会是由这个阿尔法狗是由机器来迈出的，而不是说人不断的去研究迈出来的这一步呢？对，机器会不会领先围棋这项运动？现在已经领先了，他已经这，他会开创很多新的东西了。对，他已经开创，就是下的几盘棋，很多东西都是人类棋手原来没人下过，也不可能这么下的。所以是在可以当职业棋手的，我应该让他管他叫阿老师，教练，阿尔法阿老师。对。那刚刚聂老师说，就是也想着国家队能够把阿老师请回来当教练。除了这样的方式之外，我们中国哪怕是软件研究也好，有没有做出相应的对策，希望能够赶超一下，或是追赶一下阿老师的步伐？中国有那个叫易购神机，定了要和柯洁下这个人机比赛。总之这个动作是有，但是还没有那么快。我只想到单机买回来，我们能不能就是那个训练时候用。就前两天我不是说跟那个谷歌的那个 CEO 谈的时候，想提这个，就是他是阿尔法说有好多台机器，是很多，不知道多少台，要是不得了，这不可能的事儿。这个是他是大概说好像是有一千台，它是好多服务器在后面，都在一块儿跟着，每一次启动说电费就2万美元，我们恐怕这个教练养不起啊，没办法弄这个，只能就是到时候这个派卧底把他那个经验弄回来这才行。说到这一段时候，我也笑的，说我不卑不亢，和谷歌的 CEO 欢谈了一阵。本来想悄不声的把这套机器弄回来研究研究，结果后来发现没那么简单。其实谷歌在利用围棋做了一个炒作，对，甚至我感觉刚刚提到的那个韩国棋院给他那个排名，其实也是韩国棋院给自己做了一个广告。那咱们中国人能不能也把这样一个人工智能事件，把中国的围棋或者说中国对围棋的理解能够推销向世界呢？对你说的非常感兴趣，你能给我良好的建议吗？比如说我觉得那个柯洁他做的挺好的，在微博上舍我其谁那种态度就吸引了大量的粉丝，有没有一种这样的一种就是更加外向的去面对这个，是时候该中国围棋站出来的时候。对，前一段时间我曾经找过这一次跟他说过，说你以后下围棋啊，你得有不管是谁你都有必胜他的信心，叫舍我其谁。但是我就忘了跟他再说一句，把这话放在心里，所以我今天特别提醒大家把这话放在心里，不要出去说。结果柯洁小同学到处都在说什么什么，被人家说就怎么就变成棋渣了。现在他这么说我有责任，有雄心壮志非常的好，但是放在心里，我们中国这个社会还是孔孟之道，要谦虚有礼。你刚才说的非常好，我们应该给中国围棋造势。我已经参加了那个新闻发布会，柯洁和中国的易购神机，如果他们下，我们就尽我们中国围棋界的能量，让中国媒体先跟着猛炒一阵。如果下了之后，您希望是输还是赢呢？
如果我们的那个造出来的这个人工智能的这个电脑没有太大的问题，应该是电脑要赢。我觉得这个事件不好弄。你说如果是棋手赢了，人家该说中国的人工智能不行，但如果中国的人工智能赢了，人家该说中国棋手不行。我们是自己的棋手跟自己的人工智能打，这个很尴尬，还需要您亲自出手，然后去跟阿尔法狗下一盘。您把阿尔法狗要是碾压了，那我觉得真是。刚刚就是在听聂老的那个演讲的时候，说到这个输赢和胜负，像我是一个就是胜负心比较强的棋手，我赢棋的时候特别开心，然后输棋的时候特别失落。我就想问聂老师，就是我应该怎样去面对胜负的这种变换落差？很难啊，这个围棋界常说一种话叫平常心。这个平常心不是光说说来的，你得能做到。你觉得你这个棋你实力比他强，我本来可以赢你的，或者我本来这盘棋优势出了问题后来才输了。但你要想想，人这一生要下多少盘比赛，你不可能就是每一盘棋都做得很好，出状况是正常的。赢棋输了或者输棋赢了，你不能输棋赢了你就狂喜，觉得这个哎呦我真了不起，我这棋能赢。你要永远都把这些输和赢都当成一种常态，你的状态就能进入到刚才说的平常心的常态。你以前都是输的时候肯定很焦躁，肯定很这个哎呀难受啊，郁闷啊，当时有多郁闷赢的时候就有多高兴，这可能是成正比的。以后你要能做到赢也没那么高兴，输也没那么难受，但是呢输我不赞成，就是输了之后无动于衷，你还是要考虑一下为什么输。有些男棋手输了彻夜喝酒，赢了也高兴的彻夜喝酒，这都不成才。这个我相信你在女棋手中间你一定是个常胜将军，以后可以多一点适应赢的状况，也尽量适应输的时候。谢谢你。刚才聂老说我是常胜将军，但是其实从我学棋至今大概下了近千盘的对局吧，赢赢输输就这么走过来。几岁开始学棋？五岁开始学棋，13岁来到北京开始学棋。下棋的小棋手当中像我这样经历很多，在家乡或者当地开始接触围棋，来到北京进行这个深造。这个时候父母很多就会选择放弃工作来陪伴自己的孩子，所有的希望寄托在孩子身上。对对对，整个家庭的压力就会非常大，有可能会对他这个在下棋的过程中会造成心理上的一些影响。他可能白天训练输完一盘棋之后心情非常郁闷非常痛苦，然后回到家里父母听了之后就还要把他暴骂一顿，就会出现这样一种情况。不知道聂老怎么看？很少有像柯洁这样的脱颖而出的之后生活中的所有的问题都摆脱了，因为每年拿好几百万奖金，一般的时候还是在拼搏在生存线上。所以他们受到的压力自然不同于一般的人。刚好聂老这边啊有好多孩子是正在学围棋的，您会怎么给他们忠告？学围棋简单的话就是说，虽然前途光明，但是道路非常曲折，有千难万险。现在学围棋的一年的那个付出啊，我估计得好几万。我希望你们做好充分的思想准备，而且小孩得有很好的毅力，上面都是比你厉害的，你刚往上一冒头给你摁回来了，刚一冒头又给摁回来，你老得输，确实很难。有一天我们中国围棋协会有更多的钱的时候，我一定把这些钱大部分都扔在这个培养这个青少年上。现在是很难解决这些问题，所以作为家庭来讲可能也要做一个更理性的选择。我做个现场小调查，在座的各位父母真的是奔着把孩子往职业棋手培养，以此作为他一生的毕生的一个事业的，请举手。还没人敢举手。仅仅就是让孩子知道这项运动，更多还是为了让孩子能快乐成长的，这样的家长请举手。
这样咱们就踏实了。知道吧？知道吗？那足球的嘛，因为知道，聂老师非常喜欢足球嘛，狂热的球迷。然后刚刚这个我们中国足球队进入这个12强比赛，想问您一下，这个您感受是什么样的？然后您对现在这个中国足球满意吗？中国足球能进亚洲前12，这个可以说是高兴，非常高兴。我们先掌声祝贺一下。这个2场比赛之前，我认为出现的机会已经低到不能再低了，就是几乎是不太可能。后来那个一些外国兄弟帮忙也帮得挺好，都是不光我们自个儿争气，人家也很帮忙，最后出现了。我觉得就这样哈，我希望的我们现在的这个中国足球队，借这个现在这个士气啊，在12强比赛中呢继续啊，得靠自个儿拼搏，估计那个里头没有人帮你的忙了。如果能进世界杯的话，我认为也是我们中国足球开天辟地的这个很了不起的事情。虽然米卢那次是出现了，是2001年日韩的，那是因为日韩是东道主，多了一个名额。如果日韩都参加预选，我估计我们的出现的希望要大打折扣。所以呢，那个时候不是货真价实的出现。如果这次能货真价实的出现的话，我是真的是觉得中国足球那是可以开开心心的，什么喝一顿祝贺一下这个，加油，再加油。我想给你们的建议，希望你们去学点围棋。正好问一个这个问题啊，中国足球啊一直被骂，您呢对中国足球也一直有点见解，对吧？有爱有恨。然后您也经常说中国这些球员应该去多学围棋。像荣志航球踢得好，为什么？他那时候就很喜欢下围棋。OK， 那我问您，您觉得这个围棋和足球之间有什么共同点啊？为什么呢？就是让他们一个共同的地方，就是围棋特别讲究大局观。如果大局观很差的人，即便是职业棋手，他也停留在一般。职业足球的运动员，如果大局观一般，球一传就传成一个死胡同里，都摘出来都很困难。如果传的一个空当的，人家那个队员能很好的往那个组织进攻的话，对，那完全不一样。这个我看我们很多队员，他可能是看不见，他想也没往那方想，就周围的人很多，忙不过来，根本就不注意。就是你要有围棋的脑子，就是我这边敢，即便没有人，我也往这边传，得有这种脑子。特别像你今天来，我就特别希望你去学大宝，跟荣志航交流交流。有个很尖锐的问题问你，你会下围棋吗？不会。那我现在在想，中国队现在要是学围棋的话，能进世界杯吗？我不敢打保票，还有十二强还有，但是肯定有半年时间嘛，半年时间还有半年时间。我觉得是有很大很大好处。这个足球运动员专项技术很多，但是这个视野问题，就是我们围棋还有一个重要的地方，是不能下重复的棋形，重复棋形是所有职业技术非常厌恶的。我们的足球经常有特别重复的时候，很多人滚在一起，球也传不出去，而有些人在旁边闲着，闲到快快开骂了，他闲的。我觉得就是视野问题。你觉得刚才聂老师说的能有点打动你的感觉吗？因为聂老师之前一直在这讲这个干什么事都要有一颗平常心嘛，很多人都在骂中国足球怎么样，我觉得我们这个抗压能力还是可以的。我们没有骂，我们没有骂过，对吧？有这个比较好的心态。不，于大宝，我跟你说，有人骂不是坏事。所以有一天中国足球没人骂的时候，那人家就死了心了。所以说中国足球还是受关注了嘛，对吧？对，这是个体育项目里受关注度最高的应该是足球。对，所以挨骂是好事，关键你自个儿做得好一点，人家慢慢就不骂了。不，你老挨骂就不好了，这总得让人不骂。所以说嘛，今天通过这你给我上了一堂课之后，我觉得我们回去之后应该学学围棋了。小宋这种都可以到去教你们，让小宋去教你们。小宋，
那个有时间去国家男足给他们，就你随便给他们讲几节课就可以。没有，我怕给他教哭了。哎，小宋，你有男朋友吗？还没有男朋友。哎，那可以到足球队找一个呀。大宝，你呢？你不是对中国足球队这有意见吗？可以找吗？他是为了提高中国足球的水平，才把自己的卧底派到你们那儿去的。你以为呢？对中国足球有意见，说明我关心中国足球。如果我看见中国足球不提了，这人这爱谁谁爱咱爱咱怎么的，那就完了。这我是觉得中国足球啊，就像自个儿的孩子，就是有点残疾，喜欢还是肯定的。什么时候就把这残疾治好了就？啊，前两年有什么很多乒乓球队什么教练去我们家给我们讲课，要不下次您去我们队给我们讲讲课吧？您给足球队讲过课吗？还没有吧？没有。下一次我下一次把荣志航叫上，我行，跟荣志航一块儿去。好，讲完课之后，我们有可能就打进世界杯了。那太好了，好，谢谢谢谢。我们再次掌声预祝中国足球队能够带着我们的足球梦想冲得更远。很多人都觉得年轻人应该有抱负，然后应该去有理想有梦想，但他资源精力等等的这些无法承载他的抱负。您觉得年轻人应该怎么面对这种我想当棋手，但是我现在只能够当一枚棋子的这种无助感呢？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参与节目互动的观众将有机会获得由健康饮酒倡导者中国敬酒提供的跟着敬酒去旅行活动免费出行名额。您觉得年轻人应该怎么面对这种我想当棋手，但是我现在只能够当一枚棋子的这种无助感呢？这个应该是一个很普遍的问题。所有的成功人士，所有的世界伟人，都是从你说的那个时候开始。举例说明啊，我们的周恩来总理应该是南开大学的原来的学生，也后来留法的学生。你说他们那时候能觉得自己是什么样的栋梁人才吗？也没有，他们就是通过自己的慢慢在最基层的努力。包括我们那个现在的习大大，原来也是陕北的知青，聂老师原来也是知识青年，黑龙江的知识青年。其实当时的所有人的起点都很低，都很平常。如果没有自个儿的努力的话，也有可能是所谓叫碌碌无为，就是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这样一辈子就这样过去的人。就怕自个儿有崇高无比之大的理想光空想又不干什么，那肯定不行。现在的年轻人，我希望你们更多的人意识到自个儿有一些义务，有些责任，千万不要去强调自个儿权利，多想一想自个儿尽的义务，对国家的义务，对国家的责任。可能是咱们有点代沟啊，你们可能不同意我，但是我还是想劝你们，也许有一天你会觉得多少年前听聂老师说那话是有道理的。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参与节目互动的观众将有机会获得由健康饮酒倡导者中国敬酒提供的跟着敬酒去旅行活动免费出行名额。刚才聂老一直在说到的三个字，大局观，大局观，我觉得可能是今天这个时代的年轻人需要去了解一下的一个词汇。什么叫大局观？有的时候我们活得太局促，太狭隘了。这个时代会怎么发展？我们这个社会会往什么方向前行？每一个年轻人心里要有数。也只有这样，你作为一颗棋子，一个这个时代的棋子，作为一个棋手，人生的棋手，你才能选好自己每一步最准确的位置。但是选好位置之后，接下来就是聂老说的一个心态，宠辱不惊，胜负不什么来着，宠辱无惊，闲看庭前花开花落，去留无意，仰望天上云卷云舒。好，坐，都用这样的心态去面对自己的人生吧，相信你们每一个人都会是一个了不起的人生棋手。再次掌声感谢聂卫平先生给我们带来的精彩开讲，谢谢，祝您身体健康。好，只要给我机会去疯狂。